据媒体报道，4月18号，孙燕姿在微博晒出一组照片，并配文称，快乐是看旧照片。照片中的她涂着小胡子和腮红，看起来十分呆萌，活泼可爱，还与友人合影，笑容很是灿烂。哈哈哈，青春真的是让人怀念又快乐，多好的年轻时光。网友们也纷纷表示，哈哈，感觉又要有新的表情包了，哈哈哈，快乐是和合拍的人一起去做好玩的事儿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